14 Pro Max 不开机打电。好，我们先跟它搭个电啊，来准备开始，先看电流。OK， 来了。问题是扣上扣子之后直接短路，来，那咱先看一下，扣上扣子直接短路有没有可能跟上次冒烟的那个电容是一样的？抠掉一颗电容又搞定了，应该是哦。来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个机器是不是又是一颗电容引发了这个血案？等一下又是电子烟抽进来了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个机器的问题是通电大电流，这狗屎运了！我感觉抠一个电容钱就来了。像这种的，那就是纯粹同行散饭吃啊，真的是同行散饭吃，抠一个电容搞定了。也要祈祷，下次我们先祈祷一下，再拿点再开始。修机器我感觉会稍微好一点，直接维修家的阿姨大口径模式，直接将上层抬下来。我看一下哪一个电容啊？我现在怀疑这个老六又是一颗电容损坏引起的大电流，这个真的是送钱了。哎，不对呀，不对呀，上次我们没有记错的话是这里，但是今天它没有，这里它也没有。那么这个机器怎么弄？现在我们要跳到热成像下面啊，分层分错了吗？我现在怎么怀疑分层分错了？引起短路的现在是这里哦。我们现在把板层给分了，这怎么搞吧？那现在再看一下，问题不在这里，方向修错了，开不开心来？开心的师傅打不开心来，方向搞错了。好，主板的温度已经打下来了，来，真的是反面。平时大电流的这个地方都没有发现有问题过的，今天就巧了。好，拆歪了啊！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啊，没有发现电容有出现故障的情况。那么现在这个更好玩了。芯片发热的话，以刚才的电流来看的话，这个芯片能不能冒烟？能冒烟的老六打一波能冒烟，不能冒烟的老六打一波不能冒烟。我还想着今天这个要让电容抽根电子烟呢。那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个机器电子烟抽不了了吧？能抽的师傅打一波能抽，不能抽的师傅打一波不能抽。现在应该是这个338S00843出现了问题。来，我们现在先上点油上去，然后看看它这一下能不能抽烟啊。好，我先把画面调好啊，调清楚一点啊，放电。芯片怎么是碎的呢？哎呦，来仔细看这个芯片，你看这边啊，我们看这上面。但是它不冒烟，冒还可以哦，我感觉这可以啊，这烟冒的，再挤一点点，然后再冒个烟，我们就开始更换了。来，给我一个14 Pro Max 的充电 IC， 不是电容啊，实锤的不是电容，我的乖！它怎么这个会碎呢？不管了，不管它是怎么碎的，我们现在直接更换它就好了。来，给我拿一个。充电 IC， 我们现在直接跟它换一个，直接拿一个废板装一颗上去就好了。但是它上面的这个角不大平均哦，因为我们刚才起的时候没有做归位动作起的，所以呢它的角不大平。等一下我们直接拆机的话会出现大小点，哎，这样就可以了吧？来，这样直接拆机搞一个上去行不行？但是有两个老六抱在一起了，哪两个老六啊？看仔细了，这个。好，我先把它分开，强行跟他们分开，不知道他生不生气嘞。分开了，好，走。OK， 那像这种情况下，我们拆，废了。我还说在这种情况下，我直接拆一个旧机器的扳板剩下的装上来就搞定了。但是这个地方要怎么样呢？平均啊，这个就是不平均也可以吧，因为这两根本身就是同一个点。338S00843。OK， 然后现在很明显了，充电 IC 换好了，那这机器好了没有？来看电流，一开始是大电流，充电 IC 发热。好，现在把电压放出来啊，走，好了，这太幸运了，狗屎运。起跳也正常，没有漏电，开机也正常。这搞尴尬了，不就是充电 IC 坏了吗？碎了啊，它充电 IC 碎了。我先扣个屏看一下啊。那今天第一台就能这么轻松的给它搞到钱，那么今天起飞了，走狗屎运了。哎，这充电 IC 坏了，怎么能说走狗屎运呢？好，已修复。